小蜜蜂，天黑了，赶快回家睡觉了，你们也赶快回家吧。哎，不对呀，这里怎么还少了一只黄色的小蜜蜂呀？跑哪里去了呢？不行，我得赶快找一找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大恐龙，你嘴里吃的是我的小蜜蜂吗？不是不是，我吃的是棒棒糖。小老鼠上灯台，偷油吃下不来。小老鼠，你嘴里吃的是我的小蜜蜂吗？不是不是，我吃的是薯条。我是一只大鳄鱼，咿呀咿呀哟。大鳄鱼，你嘴里吃的是我的小蜜蜂吗？不是不是，什么小蜜蜂呀，我不知道。那你嘴里吃的什么呀？赶快张嘴让我看看。哎呦，你个小肥猪，你说张嘴就张嘴呀，我凭什么听你的？哼，不张嘴就是有问题，我的小蜜蜂肯定被你给吃了，赶快张嘴，赶快张嘴。不张不张，我就是不张，给我一边去吧。